红，也有做过酒店。我们要开箱一个全台湾的酒店，今天是我们的第一集。为什么我们会想要拍这个戏的原因，是因为觉得好像蛮多人都很好奇酒店在干嘛。那其实我觉得呢，这样有一部分的人会把酒店这个代名词就是有点复杂化了，就是说这地方是不是就是可能很邪恶啊，或是可能套上色情，对，或是可能套上一些跟黑社会有关的。酒店对我来说，它比较像是一个高级的 KTV， 然后高级的饭馆。我觉得大部分会去酒店的都是商务客去开会，大家都知道嘛，有些人会想要去那边把妹，因为其实很多酒店现在都蛮漂亮的。最古老的时候，酒店它是在招待贵族的，所以其实我们有这个荣幸，我们觉得蛮厉害的。那我们今天来到哪里呢？我们来到新竹市中心的一间我们的八号会所，对，这是我们第一集的酒店，它是一个礼服店。对，那等下我们会先下去看看它的环境，跟以及它的消费模式，好，还有它的东西好不好吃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先走吧 ，Go。我们已经来到了，就是我们的包厢内部。那刚才的运镜有看到，就是整个八号会所的环境。我觉得其实很多人好奇这边像什么地方，其实老实说，它就是 KTV 的样子，大家都看得到，就是一个唱歌的包厢。对对，然后整体来说，我觉得其实比我想象中的干净跟明亮。因为我本来以为酒店是很昏暗，因为毕竟我们两个没有去过这么多的酒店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是八号会所最大的包厢，它基本上有六个桌子，它可以容纳高达40位。觉得除了介绍环境以外，我觉得我们应该好好介绍一下我们这次的来宾。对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拍这系列呢，我每一集都会找一个来宾，有可能是跟酒店有相关产的。哦，这个有啊。啊，他有吗？他是跟酒店有相关产业的吗？他今天来上班。他今天来上班是不是？好，我们先叫我们的女来宾来。来。对。等一下，像这个就不合格，他们不能穿这种棉的，他们要穿那种丝绸的那种材质。对，而且你是来礼服店，你怎么会穿这样？对，不然礼服店是会被打枪的。对。我今天就是要被两个朋友卖掉的。没有，当初跟他讲的时候，他说他没有来过酒店哦。我们今天算是帮你解成就，对不对？我先问你哦，你对于酒店这两个字有什么样的迷思或是想法？大人们说的应酬的地方，但我本来以为会就是整个色调看起来很昏暗色情或金碧辉煌。哦，对。但我看到这个背景，我觉得好温馨哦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其实我觉得每间不一样，有听说他们是竹北业绩最好的，所以你今天准备好要上班的吗？没有，你今天来就是要真的来体验一下，就是可能酒店的生活之外，你还要学习酒店小姐的礼仪。我们大家先介绍干部，让干部来帮我们好好讲一下会来消费的客群。最后就要上工了，酒店小姐，一日酒店小姐。对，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先邀请干部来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好好跟我们介绍一间这间店。好，那我们欢迎我们的干部，跟大家介绍一下你。你好，我叫小天。对，那我想问一下哦，像这种素质的，是来这里当小姐吗？是，可以，可以哦，对不对？这标准很高的。我们一个一个来，对，我们先以观众他最好奇的小姐的部分。好，我先从就是来应征小姐这件事，有没有什么规矩，或是要符合什么样的？你们店小姐的特色在哪里啦？特色是一定是30岁以下，然后漂亮、活泼，然后也会跟客人互动那种。有很多术语，你要不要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些术语？就是因为我们很常叫什么外圈、外框啊，有的没的。框吗？框可能就是现在我要这个小姐，你客人先来嘛，然后我要到店框这个小姐。我来我直接要你打，可能就加3节，然后我们一节是400块，一样时间在跑，可是会多3节。那另外一个什么外旋是带出去？全场。全场是什么意思？全场就是类似客人买你，今天要上班，你客人买了之后，你就可以不用来上班。哦，所以我举例来说，万一我今天可能要跟某个女生约会，她要上班，我就说我买你全场啦，然后她就可以陪我整天，她就不用去上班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对对对。所以我有听过，因为我以前有认识做酒店的女生，就说她真的生病的时候，有客人买她，让她去休息。哦，好贴心哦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蛮厉害的。还有别的术语吗？还是外框可能就是外出，从店里可能买小姐出去啊，可能吃饭啊，或者是看电影之类的。你刚对不对？你刚那我可以问哦，是。其实礼服店跟制服店来说，礼服店的规矩比较多，而且比较有质感一点。对，所以制服店可能就是比较 open 一点，是吗？比较随性。那你们会帮小姐塑造故事吗？例如说，可能像生日。对，这应该是很多人想问的，还是其实他们会自己就是讲一些，因为毕竟我们都做过业务，所以我们也理解业务单位就是需要一点话术。其实这都小姐自己会，对我们不太好。所以你们会有那个业绩排行榜？会，都会跑在那个我们的荧幕上面。对，好，感谢我们干部，感谢。基本上我有听说，就是酒店的餐点都特别好吃，所以我们大家应该先体验一下它的餐点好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基本上我觉得。
好像真的每一间酒店的餐点都是热炒居多。我们先一个一个跟观众介绍好了，就是这是我们的花椰菜，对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香肠、凤梨虾球跟炸物拼盘，还有我们的龙珠跟咸猪肉、好蛤蜊。那我觉得我们先试看它的口感好了。对，来，我们可以吃龙珠哎。对，我觉得你可以试它的凤梨虾球好了。好啊。对，我们喝一下它的口感的。我是一个超级爱凤梨虾球。我也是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吃。就这样。我吃它的香肠，我觉得它油脂跟外面不太一样，因为外面有些很硬，我自己不喜欢吃那种太油的，它有些会有那种一颗，对对，那个白白那个部分我不喜欢，对，所以我说我虽然说它油脂分布刚好，二来是我觉得它不会到太咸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应该吃的差不多了。对，那如果有来我们的八号会所的，我建议你可以点他的香肠，好吃，是的。他的重点是接下来的重头戏，你说小姐是吗？好，我们已经找人去叫小姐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哎，他们那个名牌很屌哎，是那种，对啊，很酷哎。好，就我直接做。好好好，可以可以可以。自我介绍，先自我介绍好了。Hello， 我叫范范。我为什么会叫范范？是因为我蛮爱吃饭的。你通常会跟客人什么方式来介绍？就是说，我说，哎，嗨，你好，叫范范，他怎么称呼？他说你叫范范是因为爱吃饭。我说对。他说那我叫面面，我也爱吃面。这什么？对，对不对？第二位，第二位，第二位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凯乐。Oh. 我一上班就遇到，哎，各自很多不一样，都称之为小猪。好，那我们欢迎我们第三位。嗨，我叫西斯。然后人家会说我为什么要叫西斯？因为我很漂亮。对，好，好，好，认同。可以，可以。掌声，掌声，掌声。自我介绍都很简短，还是你们跟我们说一下，大部分第一次来酒店，通常都是玩什么或是干嘛？我都会先问你那个酒量好不好。不会喝怎么办？不会喝我就会问他说，哎，那你要不要玩游戏？喝少少的没有关系。那你没有过那种可能就是本来很温驯的，然后后面喝，那喝完酒大音，然后很多。那你们怎么处理？喝，你自己喝。所以你们会先带他们玩游戏，因为游戏是最快进入气氛。那你有没有遇过那种比较色的，或是那种毛手毛脚？有啊，我遇过一个是，他知道哪里不该碰，可是他又可以摸到他想要碰的地方。例如说，哎，你肩膀会不会酸？然后男生的手不是都很大吗？就可以摸到，就这种哎。然后会不会酸？然后小拇指是这样的。可是又没办法打，因为他又没有摸到。他会说，哎，我约你一起喝酒，我们看谁喝得比较快。喝到一半，他就把酒杯放着，慢慢喝，慢慢喝。哇，这个表情，就是这样，这么扯。可是我蛮好奇，你们喝最后会断片吗？会会，每天起床都在后悔。那如果说是你已经快醉，然后你的客人就是找你出去吃饭，那不就很危险？不会啊，基本上我们在公司里面是很受到保护的，工作人员干部会看你的状况，看着你的行不行。如果不行的话，就是会顾好你，然后就不会让你出去。呀，那除了这些外，有没有遇过让你觉得最夸张、比较劲爆的事情？啊，客人带出去要三。哇！客人长得还不错。谁给挑？然后没有就想说，哦，好吧，反正都喝多了，反正隔天应该也不记得。然后去，他怎么还有多一个男生？这好夸张！就是他就是长得很丑，然后很有钱。哪有不行啊？不行哎。可是我原本有遇过有一个客人，他养我，然后他是每个月给我20万，加一台车给我，然后还有一个房子，可是我还是拒绝，而且他是也没有要打炮，就是想要谈恋爱那一种。是因为他的长相不符合你的年纪也有关系。天哪，我才20岁。这样你算蛮善啊，你20岁，不尊重，不是就是善良。哎，我18岁就开始做酒店，18岁人家说我28。那你的声音是喝出来的对不对？哦，没有，本来就这样，基本上除了上班以后，基本上不喝酒。我是每次那个酒。那个人家不注意，客人不注意，我就开始自己靠自己笑。那我问一下，就是你们业绩排行榜是会落差很大吗？我们现在就是每一个基本上都会轮流有上到排行啊。哦，真假的？可能之前高雄不是有个像鬼一样的，一个礼拜做2000多件啊，一天啊，有好多的客人都在买，可能就是哥哥我今天不舒服啊，再跟你们，哦，我今天不舒服，这样会话术这样。哎，你说到这我很好奇，有没有那种？名人是就是有做过，然后你们知道的。有些网红也有做过酒店，也没有想过他会做过。真的假的？可是他们都没有做很长时间啊，就可能来个一两天快闪活动之类的。快闪活动，有点忘记了。
了，因为毕竟我没有那么会记女生的名字，毕竟长得还好。但我觉得这个没有不好啊，因为我觉得网红的价值就是它就不算是一个一定要很正面的啊。所以你要说像我们就是很负面。我们就是我这个朋友他没有来过这里，对吧、啊？你可以教他一些可能平常在服务客人的东西，然后让他学一下，让他至少带点东西走，不然他来这里什么都没有学到。是需要叫学姐吗？因为我们这个是公关杯，公关杯，然后还有水杯，水杯，基本上我们会拿两个，哦，会拿两个，帮自己要做的客人拿，就微杯也会准备给客人。你第一天上班吗？好烦了，辉董，辉董你好，哎，要名牌嘞，我叫娜娜，我叫娜娜。我会问一下，你有要加冰块吗？喝纯的还是喝加水的？这样，哎、嗯欸，说一次。你要冰块吗？好，可以。你为什么坐得离我这么远、啊？我要怎么跟你喝酒？没有哎、欸，加油！我想知道你们会不会唱歌哎、欸？他会塞小杯给我，叫我不要再唱了。真的会这样子吗？他说他也被塞过，真假的？我唱两句，他就是。那你会吗？快这样。我们回到刚刚所说游戏，有变态拳，还有什么？你想要看实体怎么玩吗？其实蛮好玩的，蛮好玩的。哎，你今天很辛苦哦。哇，我是最后一个，我们最后就让慢慢来，新客人，跟最后一个，重整听起来就很色。真的，还有其他的吗？下一个。变态，好啦，那我认为就是跟我们想象中的不太一样，对，因为我一直觉得说，如果我们今天要找可能酒店小姐来，可能会有包袱，后来是她可能会不愿意上镜头，觉得没有想象中的放得开，但我觉得他们三个是放超开的。他说都是商务客，单纯的就是喝酒聊个天，然后就不会那么嗨。哦，对，哦，所以你不会看客人去做。对，这样第一天来酒店也没有什么心得。可是我觉得可能是人的关系吧，因为我们今天来的目的其实不是要哦，对，因为你已经不是这个客人。对对对。但我觉得这样就已经蛮嗨的，我觉得如果是真的来玩的话，应该会更嗨。对啊，真的，真的。镜头收起来，开始吧。镜头送进来了，开始你的演出。